Hello，大家好，大家新年快乐。今天要来教大家一个简单的小技巧，那就是如何透过 Grasshopper，然后让你在 Rhino 里面放的这些图片，可以永远面向你的照相机，那避免你在转到某些角度的时候，这个人会变得非常的扁平或是看不到。好，那我们来示范一下，这个它的效果是怎么样。我现在先把这个功能给打开。好，那现在开启之后呢，我的相机不管怎么转，这个人永远是面对我的这个相机的位置，所在的位置。好，那这个功能的原理其实非常的简单，只是在 Rhino 8以前的版本呢，可能还需要自己写一些 Python 的程式来做到。那现在在 Rhino 8，已经有内建的这个 Grasshopper 的节点可以来使用，所以我们马上就来教大家怎么用这个功能。好，首先呢，我这边是一个空的档案，那我们要先插入一张图片，那我们可以利用 Picture 这个指令，打 Picture。那接着我们就可以自己去网络上找到一些图片来使用，那我这边就用这个我刚刚去下载的这张图片来做示范。那进来之后呢，你可以先随便给定一个大小，先把它插入。那插入之后呢，我想要把它立起来，所以呢，我可以让它绕着 Z 轴做旋转90度。好，把它立起来。那我们再稍微调一下它的位置。好，把它往上移一点点。接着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张图片。那实际上这张图片就是它其实就是有一个这个矩形的一个 surface 所组成。然后呢，因为这旁边都是白色的，可是我们希望让它只保留剪影的部分，所以呢，我们可以来到先选到这张图片，然后我们到它的材质的功能，我们把这个遮罩的功能给打开。那打开之后，它预设的这个颜色是黑色，我们来把它改成白色。好，那改完之后呢，你可以看到它这个遮罩没有用得很好，我们可以把这个容许值给调高。好，那例如说大概调成这个样子，看起来就比较好，只保留了这个人剪影的部分，那其他白色的部分就被弄掉。好，那首先呢，我们要先把这个图片给读进来。那我们选到它之后，你会发现它是一个 surface，所以呢，我们先去找到 surface 的 container，把它读进来。所以按右键 set one surface。好，那它现在被读进来到 Grasshopper 里面。接着呢，我们可以利用 evaluate surface。好，然后呢，我们去读这个 surface 里面的这个中间点的位置，那我们可以给它一个 UV 点，那我们就给它0.5、0.5，我们去抓中点的位置，所以呢，我可以直接打0.5，逗点0.5，好，然后把它喂进来，那就它就会抓到这个 surface 正中间的这个位置给你。那它除了给你这个点之外呢，它其实还会给你它的发向量，然后 U 方向、V 方向跟它的平面，那实际上就是你现在看到预览的这个平面，这个就是它的 U 方向，这是 V 方向。好，那我们的原理其实很简单哦，就是我们只要去抓到我们现在 Rhino 目前这个相机所在的位置，然后呢，让我们这张图的这个平面的 Z 方向就永远面对我的这个相机的方向就好。那我这张图片的 Y 方向固定它往上，所以呢，我会调整的其实只有我的 X 方向。好，那X 方向的算法呢，就是我们会利用我们相机跟这张图片这个终点所在的位置去算一个向量，那这个可能就是我的 Z 向量，然后利用这个 Z 向量以及我的 Y 向量去做向量的外积，我就可以算出这个 X 方向。那最后呢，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这个图片转到就是永远面向我们的这个照相机。好，那所以呢，我们要先来找这个相机的位置。那我们可以到这个 Rhino 的这个页签底下，
那我们在最后一个这个 viewport 里面，我们先去找到一个叫做 query viewports 的这个节点。好，这个节点呢，就是你可以给它一个名称，它就会把其中一个你想要的视图给你。那预设呢，它其实就是会抓到四个，就是我们现在里面有四个这个 viewport。那我们要抓的，因为目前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透视图所在的位置，那它刚好是在第一个，所以呢，我们可以先用一个 list item 先去抓出第一个值给它。好，我就抓出这个 perspective 这个 viewport。那我们再利用这边有一个 model view 的这个功能，我把这个我们透视图的这个 viewport 给读进来之后呢，那其中有一个这个 location 其实就是目前相机所在的位置。好，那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位置呢，跟我们的这张图的终点，然后我们就可以产生一个向量，所以呢，我可以呼叫一个 vector to point。这个 vector to point， 好，然后这张图刚刚这个终点的位置以及我相机的位置，那我这边就产生一个向量。好，那我们可以来建构一个新的平面，我们利用 construct plane。好，那我这个新的平面呢，我的这个原点一样保持在这个 原始的这个平面的原点的位置。好，那我的 y 方向呢，固定还是往这个 Z 轴的方向。好，那我的 X 方向呢，要透过这个向量跟这个向量，我们去做向量的外积，所以我们来呼叫 cross product。 好， cross product 向量外积，那我们把 Y 跟 Z 做向量，就会得到 X 向量。好，那这个就会是我这个图片新的图片所应该在的这个平面的位置，所以我把它接过来。那接过来之后，你会看到这个我们绿色的这个就是新产生的这个平面。那这个平面会永远面向我们相机所在的位置。好，那我们找到这个平面之后呢，接着就是要把我们这个 surface 就是更新到让它贴在这个平面的这个位置上。好，所以呢，我们会需要利用 model object。的这个功能，我们到时候要把它更新。那在此之前呢，我们先利用 orient。好，我们先把我们的平面，这个是我们新的平面，它应该在的平面。然后呢，我们旧的平面这边有个 frame， 把它接过来。好，然后我们要改变的这个 geometry 就是我们的这个 surface， 把它接上来。好，那接上来之后呢，最后我们要来更新这个物件。所以呢，我把我原始这个物件的这个 ID 丢进来，然后呢，它最后应该要取代成这个新的 geometry， 就把它接进来。好，那最后我们要来更新它，我们透过 content cache 的这个功能。好，所以我把我的 object 接进来。好，那我们可以先来测试看看，我们先把这个预览给关掉。好，然后按 push， 好，你就发现。我现在相机移动之后，按 push， 这个人就会面向我现在相机的位置。好，没问题。那所以呢，我们接着就可以来试试看多个物件。所以呢，我们可以先选到它，然后按住我们的 auto， 我们来多复制几个不同的人。好，那接着呢，我们可以。把它们全部选起来，然后在我们的 surface 的这个 container 上面按右键，然后选择 set multiple surface。好，那接着呢，我们再按一次 push 看看。好，全部都会面向你。好，那可是呢，如果你每一次都要回来按 push 就很麻烦，所以呢，我们可以就是把我们的这个画面稍微放大一点点，那你会发现这个 Content Cache 这边其实有这个加的按钮可以按。那我们可以按一下下面这个 Insert Parameter。好，那在这个 Parameter 里面呢，你可以选择它的这个更新模式。那我们把它设定为 True， 那它就会一直更新，永远更新我们 的这个物件。好，所以我按 True 之后呢，现在不管我的这个相机怎么转。那这些人呢，永远会面对我的相机的位置。
所以呢，我们就很简单的就做到这个功能。那我们可以试试看不同的这个 Display Mode。好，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教学，谢谢大家收看。